第41集，第3章，群体领袖及其说服方式。在这一章节中，我们要涉及到3个方面的内容：一、群体的领袖；二、领袖动员群体的手段；三、名望。我们已经对群体的精神构成有所了解了，我们还知道了什么力量会对群体的头脑产生影响。那么接下来我们仍然需要继续讨论研究的是，这些力量是如何发挥着作用的，以及将这种精神影响变为实践力量的到底都是些什么样的人。一、群体的领袖。在这一小节中，我们要和各位谈到，群体动物都有服从领袖的本能。只要有生物聚集在一起，不管这些生物是人还是动物，他们总会有一个头领，并且他们马上就会本能地将自己置身于头领的权威之下。当我们讨论人类的群体，也就是说聚集在一起的都是人类，在这样的群体中，所谓的头领并不一定都是大人物，有时候呢，也许只是一个小头目，或者是个总在煽风点火的人。但是我们不能小看这些人，因为他们依旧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他们的意志是核心，围绕这一核心，群体的意见才能汇聚起来并取得一致。这些头领是各色人等形成群体组织的第一要素，因为是他们为人们组成派别铺平了道路。群体中的人们就像是一群温顺的绵羊，而这个头领呢，就像是头羊。羊群要是没有了头羊，羊群就会完全不知道该做什么。当然了，领袖也不是突然就会产生的。刚开始的时候呢，领袖也曾经是被领导者，他本人呢也会被一些观念所迷惑，然后他也会变成那种观念的信徒，他也会十分着迷这些观念，以至于在他的眼中再也看不到其他的观念观点。在他的眼中或者思想中，其他的反对意见就全部都是谬论了，全部都是迷信了。这样的例子有很多，比较典型的就是罗伯斯庇尔。罗伯斯庇尔当时十分的痴迷卢梭的政治哲学，他为了传播那些理论，甚至使用了宗教法庭才会使用的手段去传播他们。我们所说的领袖，其实他们不会是思想家，他们只可能是一些实干家。他们没有头脑敏锐、深谋远虑的天赋，恰好想要成为领袖也不可能具有这种天赋，因为这些天赋会让他们变得犹疑不定、犹豫不决。那些神经兮兮、兴奋异常、神志不太清楚，甚至常常会处于疯狂边缘的人，他们变成领袖反而会更容易一些。这些人他们有着坚定的信念，他们从不管他们所追求的目标有多么的荒谬，以至于他们将所有的理性丧失殆尽。别人的轻蔑或者是排斥，对于他们来说不会有丝毫的触动，甚至这些态度只会增加他们的兴奋感。他们不再具有自我保护的本能，他们可以牺牲自己的利益，牺牲自己的家庭，甚至他们会牺牲自己的一切。他们所追求的最终结果就是成全信念，哪怕
还要牺牲掉他们自己。这些人强烈的信仰，使得他们的话语具有了极强的说服力。普通的大众总是乐于听从那些意志坚定、信仰坚定的人的意见，而且这些人们、这些领袖们也深深的知道如何让人们听他的话。聚集在一起成为群体的人，他们会完全丧失自己的意志，他们会本能地转向服从领导者，因为领导者的身上具备着普通大众所没有的品质。作者说，各个民族从来都不缺领袖，但是领袖们呢，也不都是具有强烈信仰或者是意志的人。这部分领袖往往自私自利，但他们呢，能说会道。他们说服众人的方式呢，都是用无耻的取悦投其所好。通过这种方式，也许会产生的影响极大，但往往转瞬即逝。而那些拥有狂热信仰的人，才是能够真正打动群体灵魂的人。像隐士彼得、萨夫纳罗拉、路德这样的人，还有法国大革命中的一些人，他们都是先被一种信条所征服，也只有他们自己处于这种狂热状态之后，才会带动其他人也陷入狂热。也只有这样，他们才能真正的唤起自己信众坚不可摧的力量，也就是我们所说的信仰。信仰能够让一个人变得完全受他的梦想所奴役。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42集，在这一集里，我们要和各位谈到领袖能够让群众产生信仰。作者说，不管信仰是宗教的、政治的还是社会的，也不管这种信仰的对象是什么形式也可能是一本书一种观念，也可能是一个人，但是信仰能够成功建立，完全是领袖在起作用。正是因为这种原因，领袖们的影响力总是非常巨大的。在人类所能够支配的所有力量当中，信仰的力量最为惊人。正如福音书上所说的，信仰有着可以移山填海的力量，这是完全正确的。让一个人拥有了信仰，那么这个人就强大了至少10倍。作者说，历史上有很多重大的事件都是一些籍籍无名的信徒造成的。这些信徒除了他们自己的信仰之外，几乎什么也不知道，几乎什么也不关心。那些传遍全球的伟大宗教，那些从这个半球扩张到那个半球的帝国，他们的建立所依靠的可不是哲学家或者是学者，更不可能是怀疑论者。但是呢，我们刚才提到的这些事情，我们的关注点都放在了那些最伟大的领袖身上。这样的人呢，毕竟是少数，史学家们很容易就能够清点清楚。这些领袖组建了一个个结构完整的体系，上层是权势显赫的主人、管理者，他们之下呢，则是一些壮劳力。我们经常可以看到这样的场景，在那些不起眼的小酒馆里、小饭店里，领导者不停地向身边的伙伴灌输着一种思想，使他们慢慢地沉迷其中。但是呢，这些领导者所灌输的思想的含义，可能连他们自己也未必能够理解。但是那些领导者
会告诉人们，只要人们按照他们的说法去付诸行动，那么就一定能够实现所有的希望和梦想。不管在哪个社会领域中，不管是低贱的人还是高贵的人，只要这个人不再处于孤立的状态，他立刻就会进入某个领袖的影响领域当中。人们总是不断的从这个领袖的领域当中离开，又进入到下一个领袖的领域里。作者说，群体中的大多数人，除了他们自己所处的行业之外，对其他的任何问题，他们大多没有合理并且清楚的想法。领袖们的作用其实很简单，就是给这些人当领路人，或者叫向导，也可以称之为导师。不过呢，领袖们也常常会被出版的书籍所取代，当然这样的效果常常不是很好。这些书籍呢，为领袖们提供一套套的现成的说辞，也使得领袖们不再为说理而操心。领袖们往往都是说一不二的，也可以说叫独断专横。这种专制也恰恰使得群众服从他们。人们经常会看到，领袖们明明没有任何后盾，但他们却可以轻而易举的让工人阶级中最狂暴的家伙听从他们的命令。他们可以任意的规定工资比例和工时，他们能够发出让工人阶级罢工的命令，什么时候开始，什么时候结束，这些都是领袖们说了算。作者说，现在因为政府心甘情愿被人怀疑，这就使得政府的力量越来越小，以至于这些领袖和煽动家们越发的倾向于篡夺公权部门的位置。这些新主子带来的暴政，对比原来的政府，你会发现群众却会比服从原来的政府更温顺得多的服从于他们的新领袖。但是如果因为某个原因或者是变故，导致领袖从人们的视线中消失了，那么群众就会又回到当初群龙无首、不堪一击的状态。作者举例说，在上次巴黎公共马车雇员发动了罢工，但是当两个领袖被抓起来的时候，罢工便立刻结束了。在民众灵魂中占上风的，往往不是他们对自由的渴望，而是他们自己甘愿成为奴才的欲望。他们是如此的愿意服从，所以不管是谁出现了，只要声称他是他们的主人，他是他们的领袖，民众便会本能的对他卑躬屈膝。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43集。在这一集里，我们要和各位谈到领袖的分类与专制。作者说，我们可以很明显的将这些首领和股东家们分成两类。这两类领袖们区分的标准是意志力。第一类是充满活力，但只是在一段时间之内拥有强大意志力的人。和他们相比呢，另一类人则非常罕见，他们的意志力更加持久。这第一类人号称一时之勇，他们特别擅长指挥那些突然决定的暴动行动，带领群众冲破艰难险阻，把新人一夜之间塑造成英雄之类的任务。第一帝国时代就有这样的人，像拿破仑手下杰出的将领内伊和缪拉。在我们这个时代也有这样的人，像加里波第，他虽然没有什么才能，
但是他精力充沛，善于冒险，曾经带领一小波人成功的攻克了由一支训练有素的军队守卫的古老的那不勒斯王国。但是呢，这种领袖的活力虽然也是一种不可小觑的力量，但它却是转瞬即逝，很难持久，甚至它维持的时间都未必能够超过使它发挥作用的那些诱因。当这些英雄领袖回到日常生活中的时候，就像我们之前说的那样，他们的性格弱点往往就会暴露出来。他们确实能够领导别人，但他们似乎在最简单的环境下都不能思考和控制自己的行为。他们是这样的一些领袖，他们必须在一些特定的条件之下才能发挥出自己的力量，那就是他们自己也要受别人的领导，他们的思想呢也受到别人的刺激，他们也在接受着某个人或者某种观念的指引，并且为他们划定了明确的行动路线，让他们可以按照路线行动，否则他们就无法发挥作用。这是第一类人。那么第二类意志力持久的领袖，虽然不像第一类人那么光彩耀人，但是他们所造成的影响却要大得多。在这些人当中，不乏各种宗教的奠基人，比如圣保罗、哥伦布还有德雷塞布。无论他们聪明与否，是不是心胸狭隘，这都没有关系，因为世界属于他们。他们所具备的持久意志力是非常罕见又极为强大的品质，这种品质足够征服一切。这种意志力能够成就什么，并不总是能够得到充分的评价，但是世界上没有任何事情能够阻挡这种意志力，人、自然亦或是神似乎都无法做到。那么这样的意志力到底能够造成什么样的结果呢？德雷塞布就为我们提供了这样一个例子。他是一个伟大的人，他曾经将世界分成东西两半，他所成就的事业可谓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虽然在过去3000年间，那些最伟大的统治者们就曾经尝试过，但他们最终都没有成功。当然德雷塞布呢也失败了一次，但那是因为他年事已高。任何人都无法战胜时间，人们不得不在岁月面前低头。作者说，那么单凭意志力能够完成什么事业呢？如果我们想要对这件事情详细的说明的话，其实只需要仔细的想想德雷塞布与苏伊士运河的开凿相关的历史记载，想想苏伊士运河开凿所需要克服的困难。一位见证人用让人印象深刻的语句记录下了这项伟大的工程。整个故事是这样的：日复一日，无论他遭遇什么事情，他都在讲述那个关于苏伊士运河的故事。他讲述了他战胜的一切事情，他讲述了他怎样将不可能的事情变成可能，他讲述了他曾经遇到过的所有反对意见，同他作对的那些联盟，他所经历的挫折、失败、失望。但是所有这些都没有让他放弃，没有让他灰心丧气。后来他追忆，当时英国是怎样打击他的，而法国和埃及又是怎样犹豫不决。在工程的初期，法国领事馆居然首先站出来反对他，甚至有的人用拒绝供应饮水来反对他，使得他的工人口渴，因此不断逃跑。他还说过，那些有经验、有责任心、有过科学训练的海军部长和工程师全都成为了他的敌人。他们站在科学的角度，断定眼前就暗藏着灾难，而且灾难在逼近。
甚至说出将会在哪个具体的时间发生，某日某时，非常精准，就像是预测日食那样。作者说，这些涉及伟大领袖的生平的书，包含的人名不会太多，可是这些名字却与文明史上的那些重大事件联系在一起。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44集2，领袖动员群体的手段。在这一集里，我们要和各位谈到不同手段的作用不同。如果想在很短的时间里去激发群体的热情，并且让他们可以执行任何性质的行动，比如说誓死保卫要塞和阵地，或者去掠夺宫殿，那么就必须让群体对暗示做出迅速的反应。树立一个榜样这种方法效果是很强大并且有效的。但是呢，想要实现这个目的，群体呢事先还应该做一些准备，尤其是环境上的准备。再有呢，就是准备树立的这个榜样还应该具备一些品质。对于这种需要深入研究的品质，我们称之为名望。但是呢，当领袖们想要用信念和观念，比如说各种现代的社会学说，去影响群体的头脑时，他们需要借助不同的手段。在这些手段当中，有3种十分明确而且重要的手段，分别是断言法、重复法和传染法。这3种方法产生作用的时间呢，会有些长，但是一旦产生了效果，便能够持续很久。让某种观念进入群众的头脑，最可靠的办法就是不理睬任何证据和推理，直接做出简洁有力的断言。这个断言越是简单明了，证据和证明看上去越贫乏，它的威力也就越大。我们可以看到，任何时代的宗教书籍或者是法典，他们所诉诸的断言都是简单的。那些政客们号召人们去捍卫某项政治事业，或者那些商人们在推销商品时所采用的广告的手段，总会使用断言这一绝招。但是呢，想要让断言产生真正的影响，那就必须保持措辞不变，不断的重复断言。拿破仑曾经说过，重复才是真正重要的修辞手法。被断言的事情，通过重复的手段，在人们的头脑中逐渐生根，最后在不断的重复中被群众当作被证明的真理，坚定的接受了。作者说，想要理解重复对群体的影响，只需要去看看重复对最智慧的头脑所起到的效果。重复的力量是基于这样一个事实，就是说呢，从长远的角度来看，不断重复的说法会进入自我的深层区域。这个深层区域呢，属于无意识，我们的行为动机在那个地方成型。随着时间的推移，我们也许会忘记曾经重复内容的出处，但是我们仍然会记得这个曾经不断重复的内容，而且会深信不疑。这也就是为什么广告会有如此惊人的力量的原因。举个例子，我们说某某牌的巧克力是最好吃最棒的巧克力，当我们不断的读到听到这句话，成百上千次的读到听到，
那么我们就会认为这件事儿确实是这样的，哪怕它并不一定是。我们说某某药能够治好某某绝症，我们不断的读到听到这句话，有朝一日当我们患上这种病的时候，我们也会去试用一下。如果我们总是在某一家报纸上看到说张三是个流氓，李四是老实人，那么我们最终呢就会相信确实是这样，除非我们再去看一家观点相反，把他们的品质颠倒过来的报纸。作者说，我们也可以将重复和断言分开来使用，他们各自的力量都十分强大，甚至能够互相搏斗上一番。在这儿呢，老张插上一嘴，重复和断言这两招，我更相信重复的威力。德国的戈培尔有一句名言，重复是一种力量，谎言重复1000遍就是真理。甚至有人将重复这一招呢认定是戈培尔效应。在这儿呢，告诉您，《乌合之众》这本书勒庞创作完成于1895年，而戈培尔在2年之后才出生。作者说，如果断言得到有效的重复，并且在这个重复中不存在什么意义，那么这个时候就会形成所谓的流行意见，或者叫潮流。就像某些著名的金融项目，那些富豪能够收买所有的参与者，当达到众口一词的程度，在这个过程中传染机制就开始启动了。各种观念、情绪、信念在群众中会像病毒一样具有强大的传染力。这种现象是十分自然的，在成群的动物当中，我们就能看到类似的现象。如果说有一匹马在马厩里啃咬食槽，那么其他的马呢也会去效仿。在羊群当中，如果有几只羊感到了恐慌，那么这种恐慌呢很快就会传染到整个羊群。在由人组成的群体中间，所有的情绪都会传染蔓延，这就解释了为什么会突发恐慌，甚至头脑的混乱也会像疯狂的情绪一样容易传染。那些从事精神病治疗的医生当中，常常会传出有人变成疯子的消息。当然，最近有这样的一些疯病是能够由人传染给动物的，比如广场恐惧症。个人能否受到传染，这并不在于他们是不是会同时的出现在同一个地点，有的时候传染也是可以远距离进行的。有些事件能让群体产生特有的性格和独特的倾向，在这种事件的影响下，即使身处远方的人也会被传染。作者说，如果人们在心理上已经有所准备，受到了一些间接因素的影响，这种情况甚至还会加剧。举一个这方面的例子，那是1848年的革命运动，它爆发在巴黎，但是大半个欧洲都被迅速的传染了，使得很多王权都摇摇欲坠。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45集。在这一集里，我们将会和各位谈到这样2个方面：一，传染是会从社会下层向上层传播；二，底层民众意见成为普遍意见不会花费多长时间。作者说，人们把社会现象中的很多影响都归因于模仿，但是细想一下，其实这都是传染
造成的结果。在另一本我的著作中，对传染的影响我已经做过说明，所以在这里呢，我只摘抄一段话，这是15年前我就这一问题的说法，这其中的一些观点呢，也被其他的作者做了进一步的阐述。就像动物一样，人有着模仿的天性，模仿对于人来说是必然的，因为模仿是一件十分容易简单的事儿。正因为这种必然性，才使得那些所谓时尚的力量是那么的强大。不管是观念、意见，还是文学作品，甚至只是一件服装，大家想想，与时尚作对的人能够有几个？有几个人会有这种逆潮流而动的勇气呢？是榜样在支配着大众，而不是论证说理。当然了，每个时期呢，也会有少数几个偶像在同其他的人作对，并且呢，也会被群众所模仿。但是这些人在反对公认的观念的时候，也不会表现得那么光明正大，那么明目张胆。因为如果他们过于明目张胆，那么群众对他们的模仿就会更加困难，这样也就导致他们没有了影响力了。正因为如此，那些超越自己时代太多的人，也就是说太过于超前的人，基本上不会对时代或者是民众产生影响。这是因为分界线过于明显的缘故。同样，因为这个原因，尽管欧洲人的文明有很多优点，但他们对东方民族的影响却微乎其微，因为这两种文明之间的差别实在是太大了。在历史与模仿的双重作用下，从长远来看，同一个时代、同一个国家的所有人都会十分相似。就连哲学家、博学之士这种坚决不受影响的个人，其实也是会受到影响，因为他们的思想和风格所散发出的气息其实也是相似的。这同时呢，也使得我们一眼就能够看出他们所属的时代。所以即使想要全面了解一个人，比如他会读什么书啊，他生活的环境是什么样的，他在什么时候会有什么样的消遣，我们甚至不需要跟他长时间的交流。这一段话被收录在作者1881年出版的《人及其社会》这本书中。作者说，传染有很大的力量，它不但能够让人接受某些意见，甚至还会让人接受某些情感模式。传染还是在某个时期某些著作受到蔑视的原因，比如上演于1845年的歌剧《唐豪赛》，在开始的几年质疑声无数，几年之后呢，那些曾经批评他的人又都反转了角度，开始对他赞赏不已。作者说，因为传染，群体的意见和信念会得到普及。请注意，这种普及是因为传染，而不是因为推理和论证。作者说，目前在工人阶级中流行的学说，都是他们在公共场所学到的，这是断言、重复和传染的结果。当然，创立群众信仰的方式在每个时代几乎都是一样的。一生致力于以人文主义立场缓和科学与宗教之间冲突的思想家勒南就曾经做过这样的比喻，他将最早创立基督教的人比作从一个公共场合到另一个公共场合传播观念的社会主义工人。在谈到基督教的时候，伏尔泰也曾经表示，在100多年的时间里，接受了他的只有一些最恶劣的败类。作者说，应该指出，传染在广大底层民众当中发挥作用之后，也会扩散至社会的上层。今天我们会看到，
社会主义的信条其实也出现了这种现象，它正在被一些人接受，而这些人将是他的首批牺牲者。我们可以看到，传染具有如此大的威力，在传染的作用下，甚至连个人追求利益的本能意识也会消失得无影无踪。由此，我们可以对一个事实做出解释：被底层民众接受的每一种观念，最终呢，也总是会因为他所拥有的强大力量植入到社会上层社会的最高阶层，甚至不管这一观念会是多么的荒诞滑稽。社会底层对社会上层的这种反作用、反影响是个很奇特的现象，因为群众的观念多少都是起源于一种更高深的观念，而这一观念在它演化的那个领域往往没什么影响，但有一天呢，这种高深的观念征服了某些领袖或者是演讲家们，在这之后，领袖和演讲家们就会让他为己所用，然后通过这些家伙对这种观念的歪曲，并且组织起一些群体，使他再次被歪曲。在这之后呢，让他在群众中间传播流行，而民众会把这歪曲的过程更进一步，更上一层楼。当一种观念变成了群众的真理之后，这种观念就会回到他们的诞生地，对社会的上层又产生影响。从长远来看，塑造着世界命运的是智力，但这却是十分间接的作用。通过我所描述的这个过程，哲学家的思想获得成功的时候，那些最早提出这些观念的哲学家们早已经死去多时，化为了尘土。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46集3，名望。在这一集里，我们要跟各位谈到什么是名望，名望的分类。利用断言、重复和传染进行普及的观念，再借助环境获得了最大的威力，然后这种观念就具有了一种神奇的力量。这种力量就是我们经常说的名望。世界上的统治力量不管是什么，无论这种力量是观念还是人，想要使得他的权力得到加强，就需要利用一种难以抗拒的力量。这种力量我们称之为名望，也可以称之为声望。也许每个人都对这个词的含义有一定的了解，但是因为使用的方式差异非常大，因此我们很难给它下定义。名望所涉及的感情或者情绪，既有可能是赞赏、尊敬，也有可能是畏惧。有时候呢，它是以这些情绪为基础，但没有这些情绪，它也完全可以存在。死去的人所拥有的名望往往是最大的，也许这和我们不再惧怕他们有关系，例如亚历山大、凯撒、穆罕默德或者佛祖。除此之外，有些虚构的存在，虽然我们并不敬仰他们，但他们也具有很大的名望。比如印度神庙下有很多可怕的神灵，应该说他们的名望给我们带来的是恐惧的感觉。在现实生活中，声望会对我们的头脑产生一种支配力，这种支配力主要通过某个人、某本著作或者某种观念传递出来。这种支配力呢，能够麻痹我们的批判能力，同时会使我们的心中充满了惊奇和敬畏。
这种感觉是很难理解的，就如同其他所有的感情一样，它就好像是魅力人物所引起的幻觉一样，影响着我们。名望是一切权力的主因主体，不管是神仙、国王或者美女，没有了名望的存在，就没有了力量。形形色色的名望概括起来呢，大概可以分为两大类：先天的名望和个人的名望。先天的名望呢，主要来自他们的称号、名誉和财富。这种先天的名望是独立于个人的名望的。相反呢，个人的名望基本上是由一个人所特有的，它可以同这个人的荣耀、名誉或者财富共存，也可以通过这些得到加强。但是如果没有这些，个人的名望依然可以独立存在。相对于先天的名望，后天获得的名望和人为的名望是更加常见的。一个人即使他本身没有什么价值，依然可以享有一定的名望。这种名望呢，主要来自这个人所占据的某种位置，或者拥有的某种财富，或者某个头衔。比如说，穿着军装的士兵，身穿法袍的法官，都是令人肃然起敬的形象存在。法国思想家帕斯卡尔曾经这样说过，法袍和假发对于法官来说是必不可少的标志。如果法官没有穿戴这些东西，他们的权威至少会损失一半。作者说，即使是那些狂放不羁的社会主义者，也多少会对王公贵族的形象有所敬畏。拥有了这些头衔，想要盘剥商人简直是轻松的不得了。上面我们所说的名望是通过人来体现的，同时呢，还有各种意见、文学和艺术作品等等所体现的声望。这种声望呢，一般都是在常年的积累重复中获得的。历史，尤其是文学和艺术历史，都是在不断的重复着一些判断。没有人打算自己亲自去证实这些判断是否真实，每个人都在重复着他在学校里学到的东西。如果让一个现代的读者去研读荷马，这恐怕不会是一件令人兴奋的事情。然而呢，却几乎没有人敢说品读荷马让人厌倦。作者说，巴台农神庙事实上只剩下了一堆破败到没有什么意思的废墟，但它所拥有的巨大声望，使我们看到它时仿佛是看到了历史的记忆一般。由此我们发现，名望有一个特点，那就是可以阻止我们看到事物本来的面目，同时它还会麻木我们的判断力。在这个方面，群体和个体一样，他们对一切事情总是需要有现成的意见或者观点，而这些意见或者观点是否被广泛的接受，和这些意见观点的正确与否没有关系，仅仅与他们的名望有关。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47集，在这一集里，我们要和各位谈到拿破仑的名望。现在，让我们来聊一下个人的声望。这种声望所具有的性质，与我们前面说过的那些人为的或者先天的名望是不同的。这种名望与头衔和权力没有关系，只有少数人会具备这种名望。
这些人没有所谓的统治手段，面对的也是与他们一样有着平等社会地位的人。但是呢，这些人身上似乎有这么一种能力，他可以对自己周围的人施展神奇的幻术。这些人可以让周围的人接受他们的思想与情感，人们会对他们服从，就如同那些食人动物老虎、狮子会服从驯兽师一样。作者说，那些伟大的群众领袖，比如佛祖、耶稣、穆罕默德、圣女贞德，甚至拿破仑，都享有这种极高的名望。他们所能取得的地位与这种天赋密切相关。各路神仙、各方英雄豪杰以及各种教义能够在这个世界上大行其道，都是因为他们具有一种深入人心的力量。但是他们是不容讨论、不容深究的。实际上，只要一讨论，只要开始深究，他们立刻就会烟消云散。上面我们提到的这些人，其实在真正成名之前就已经具有了一种神奇的力量。如果没有这种力量的存在，他们也很难成名。举个例子，当拿破仑处在荣耀顶峰的时候，仅仅因为他的权力就有巨大的名望。但当他没权没势、默默无闻的时候，他身上呢或多或少还有这种名望。当他还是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将军的时候，因为那些有权有势的人要保护自己，拿破仑便被派去指挥意大利的军队。他发现自己身处在一群愤怒的将领中间，他们正打算要给都政府派来的这位年轻的闯入者拿破仑一个下马威。从一开始，从第一次会面起，没有依靠任何演说、姿态或者威胁，他们一看就觉得拿破仑这个人不同凡响，将成大业，人们不知不觉的就被他征服了。泰纳有一段当时的回忆录，可以对这场会面做一次非常引人入胜的说明。奥热罗是众多师部将军当中的一个，他霸道、粗鲁、勇猛，他一直因为自己高大的身材以及彪悍的身躯感到洋洋自得。他对那个巴黎派来的暴发户拥有一肚子的怨气。虽然他们事先得到了有关这个人如何强大的一些描述，但奥热罗对此毫不在意。在奥热罗的心里，拿破仑只不过是因为巴拉斯的宠信才登上高位的家伙。拿破仑身上的将军头衔也仅仅是在镇压叛乱的时候得到的，而且他其貌不扬，除了拥有数学家和梦想家的美名之外，这家伙在学校里最多就是会打架而已。但当他们被带来的时候，拿破仑波拿巴让他们等在外面。终于，拿破仑波拿巴戴着帽子，腰佩宝剑，出现在众人面前。他说明了措施，下达了命令，便让众将军离开了。在这个过程中，奥热罗一直保持着沉默不语，直到出门后，他才重新找回到自己平时那种骂骂咧咧的自信。虽然他搞不懂为什么自己会被那种气势压倒，但很明显，这个小个子的魔鬼将军能够让他产生敬畏的感觉。所以奥热罗认为马塞纳的看法无疑是对的。成为大人物之后，拿破仑的名望和他的荣耀得到了同步增长，至少在他的追随者眼里，他成了神一样的存在。当时有一位旺达姆将军，是大革命时代的典型军人，是一个比奥热罗更粗野的粗汉。1815年，在他与阿纳诺元帅一起登上杜伊勒里宫的楼梯时，曾提到拿破仑。他当时是这样评价的：
他是一个魔鬼般的存在，会对我们施用幻术。其实我也不懂那些幻术为何如此厉害，我是一个不怕鬼神的人，但是一看到他，我就像一个小孩子一样，会不停地打寒战。他的力量强大到可以让我不惜上刀山下火海。拿破仑对和他接触过的所有人都能产生这种神奇的影响。达武在谈到莫雷和他自己的奉献精神的时候说过，如果那个时候皇帝对我们说要毁掉巴黎，不能让任何一个人活着离开，这会对我采取的政策有着至关重要的意义。而这个时候，我相信莫雷虽然也会做到为皇帝保密，但他还是做不到让自己的家人留在巴黎等死。而我会把自己的妻儿留在家里等死，因为我会更担心完不成皇帝的任务。我们只有记住这种单是命令就可以拥有让人神魂颠倒的神奇力量，才能理解拿破仑从厄尔巴岛返回法国卷土重来的壮举。一个人对一个国家力量如此悬殊，并且这个国家是因为厌倦了他的暴政而组织了全部力量反对他，而他单枪匹马闪电般的将其征服。那些打算誓死完成自己使命的将军，在看到他的那一刻起，就毫无理由的又一次臣服了。英国的将军吴士里写道，拿破仑一个来自他的国家厄尔巴岛的逃犯，他在法国登陆时几乎孤身一人，然后他仅仅用了几周的时间，兵不血刃地将一个在合法国王统治下的法国权力组织轻易地推翻了。这种证明自己权势的方式简单粗暴到惊人的程度。在他的这场最后的战役中，从头到尾他都是以一种完全压倒性的气势压倒了同盟国，使得同盟国只能让他牵着鼻子走，并且差一点就把他们彻底击溃。拿破仑的名望要远远长于他的寿命，并且随着时间的推移有增无减。他的一个籍籍无名的侄子最终当上了皇帝，这也得益于他的名望。直到今天，那些有关他的传奇故事仍然不绝于耳，这足以说明民众对他有多么怀念。只要你的名望足够大，并且还有付诸实施的能力，即使你会随心所欲地虐待迫害人，甚至为了征战不惜让数百万人死于非命，人们也不会对这种做法表示出任何异议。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48集。在这一集里，我们主要和各位谈到雷塞布的名望。作者说，前面我所引用的这些名望的存在，都是一些极其不寻常，或者说是一些相对极端的例子。如果想真正了解那些伟大的宗教、伟大的学说以及伟大的帝国的起源，了解这些事例是有很大的作用的。如果没有这些名望对民众产生巨大的影响，这些伟大的事业也未必有如此不可思议的发展。但是我们必须清楚的一点是，名望的建立并不只是基于个人的权势、军事光环和宗教恐怖。名望有的时候呢，也是可以有比较平庸的来源的，但它所具有的力量也是很强大的。
作者说，我们可以在现在这个世纪找到许多例子来说明这一点。比如，其中有一个将大陆一分为二的人，他改变了地球的面貌以及各民族之间的商业关系。这位著名人物有着强大的意志力，他有一种可以让自己周围的人对他着迷的魅力。因为有了这些，他也成功地完成了自己的壮举。当面对那些反对自己的力量，他不去辩解，他只让自己的表现去说话。他言语简洁，他的魅力甚至能够起到化敌为友的作用。当时英国人恐怕是反对他最为卖力的，但是当他出现在英国的时候，神奇的事情发生了，所有的选票都被他吸引到他那边去了。在他晚年路过南安普敦的时候，一路上教堂钟声一直不断。如今英国正在发起一场为他树立塑像的运动。作者说，在征服了所能征服的一切人和事、沼泽、岩石和沙地之后，他不相信还会有什么事情能够难倒他。但当他想要在巴拿马再挖一条苏伊士运河时，他再次开始按老办法着手这个工程。怎奈岁月不饶人，即使他依然有移山填海的信念，但那山真的过于高大。再后来，大山抵御住了他的意志，随之而来的灾难毁掉了笼罩在这位英雄身上的荣誉光环。作者说，他传奇的一生向人们演绎了名望是如何产生，同时也向人们展现了名望消失的过程。虽然他曾经的成就可以和任何伟大的英雄相媲美，但在失去了自己当年的名望之后，他没有得到应有的结局。在生命的最后阶段，他被自己家乡的法官当成了罪犯。当他去世的时候，没有送葬的队伍，他的灵柩穿过冷漠的人群，只有外国的君主把他视为历史上最伟大的人物之一，满怀敬意的纪念他。说到这里，老张插上一嘴不算题外话的题外话。从作者的文字看，作者对法国的这位著名人物斐迪南·德·雷塞布是相当喜爱的。作者对他的描述满是诗意的辞藻。老张认为呢，作者在对这个人物的评价上没有那么的客观。的确，斐迪南·德·雷塞布是个伟大的人，因为在他的领导下，苏伊士运河成功的开凿，这是一项伟大的成就。但同时呢，也正是这成就使得他有信心不顾年迈去进行另一项伟大的工程——巴拿马运河。因为种种原因，这场无数法国人投资的宏大工程处于失败的边缘。但雷塞布呢，为了不让自己的梦想破灭，他不惜编造谎言，用行贿和收买的方法继续募集资金。但谎言终究是掩盖不住的，最终山穷水尽，不得不破产，百万法国人失去了财产，雷塞布遭到审判。虽然最终法官免除了对他的刑罚，但受此打击，年事已高的雷塞布不久之后便抑郁而终。在雷塞布生命的最后阶段，他在法国沦为了骗子罪犯。我认为这个评价呢，也是客观的。在对任何事物进行评价的时候，我们不能只表功不评过，单说哪一个方面都不是客观的评价。雷塞布于1894年12月7日去世，这本书呢于1895年出版。这说明雷塞布与作者
处于同一个时代，我们不知道他们是否认识，关系如何。所以即使我们今天读起来作者的评价没有那么精准客观，也是瑕不掩瑜。老张的这段话只是担心懂历史的朋友因为作者的这个评价厌恶了作者的心理学观点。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49集。在这一集里，我们主要和各位谈到破坏名望的方式。作者说，在我们之前提到的雷塞布的这个例子依然有些极端，要想对名望的心理学研究有更为细致的认识，把它们置于一系列事例中的极端是有必要的。这个系列的一端是那些宗教和帝国的创立者，另一端呢，却是那种通过一件新衣服或者一顶新帽子向邻居炫耀的人。在这些势力的两极中间，文明中的各种不同因素，科学、艺术和文学等等所导致的一切不同形式的名望都有一席之地，并且呢，他们都可以说明一个事实，那就是名望是可以说服群众的一个基本因素。作者说，享有一定名望的人和物或者一种观念，往往会受到民众自觉或者不自觉的模仿，仿佛会传染一样，使得整整一个时代的人都会有如此的情感，或者说整整一代人都会采用共同的某种感知或者思想表达的模式。进一步说呢，这样的模仿往往都是不自觉的模仿，或者叫无意识的模仿。这也解释了这样一个事实，这样的模仿是完美的。有些现代画家会去临摹某些原始人画作的那种单调色彩和僵硬姿态，但他们的临摹与原始人在岩石上的创作相比，完全没有任何生命力。即使这些画家们自己相信自己是在真诚的付出，但除非出现一位杰出的大师可以复活这种艺术形式，否则人们就只能看到他们幼稚低级的一面。有些艺术家模仿一位著名的艺术家，将紫罗兰色的暗影涂满了自己的画布，但在自然界中根本无法看到如此多的紫罗兰。他们显然是受到了那位画家的个性影响。那位画家虽然显得有些古怪，但却成功地得到了巨大的名望。在人类进步的文明中，这样的例子还有很多。从上面的论述可以看出，名望的产生实际上是和许多因素有关的。在这些众多的因素中，成功无疑是其中最为重要的一个因素。每个成功者，每一种被民众承认的观念，都会因为成功的出现而不再受到怀疑。成功可以说是通向名望的主要台阶，因为一旦失去了成功，那么名望便总是会随之消失。那些昨天受到群众拥戴的英雄，今天他一旦失败，不但会失去原有的名望，甚至可能还会受到侮辱。事实上呢，名望越高，反应也自然会越强烈。在这种情形之下，那些末路英雄往往是最容易被群众痛恨的对象。群众会为自己曾经像这样的权势或者这样的成功者卑躬屈膝而进行报复。当年的罗伯斯庇尔，他曾经把自己的同伙和大量的人推上断头台，
他享有巨大的声望；而当不支持他的选票出现，他被剥夺了原有的权利，他不再是群众眼里的成功了，于是他的名望也随着权力的消失而消失，最终他也在群众的咒骂声中被送上了断头台，就如同当时被他处死的人一样。信徒们很容易在他们信服的神灵失去名望之后，穷凶极恶地打碎他们的塑像。作者说，没有成功陪伴的名望，是很容易在极短的时间里就走向消逝的结局的。它也可以在探讨辩论中渐渐淡化，只是呢，这样消失的过程会更慢一些，时间呢还能持续的更长一些。这也就说明探讨、辩论、质疑的力量是可靠的。当名望变成一种问题的存在时，或者说从名望遭到质疑的那一刻开始，名望便不再是名望了。那些能够长时间保持名望的人或者神，为了能够让群众持续敬仰，他们对待探讨、辩论、质疑从来都不会宽容，他们绝不容忍讨论。为了让群体敬仰，必须要与之保持距离，这样才能将名望持续的时间延长下去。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50集，第4章，群体信念和意见的变化范围。在这一章节里，我们主要和各位谈到这2个方面：一、牢固的信念；二、群体意见的多变。一、牢固的信念。在这一小节当中，我们主要和各位谈到这样的2个方面：一些最普遍的信念、信仰是不容易改变的；二，这些信念是文明的主流。生物的解剖学特征和心理特征有着密切的相似之处。在解剖学特征当中呢，我们会看到一些不容易改变的因素，或者只有轻微改变的因素，它们改变的时间相当的长，甚至我们需要以地质年代来作为单位计算这样的时间。除了这些不容易变的特征之外呢，我们也很容易发现一些非常容易改变的特征，比如采用园艺技术或者畜牧技术就能够轻松的改变，甚至有的时候他们会使观察者看不到那些基本特征。作者说，在道德特征上或者是心理特征上，我们也能看到同样的现象存在。一个种族的心理特征，除了牢固的不可变的特征之外，也存在极易改变的特征。因此，我们在对一个民族的意见和信念、信仰进行研究的时候，经常会发现，在一个牢固的基础结构上，也存在着多变的意见。它们的多变性就好比岩石上的沙子。所以我们研究的群体的信念和意见，大体上可以分为截然不同的2类。一类是我们有持久、牢固而且重要的信仰，在数百年的时间里，他们都能够保持不变，整个文明也许就是以它为基础。作者举例说，比如过去的封建主义、基督教、新教，我们这个时代存在着的民主和社会主义观念，还有民族主义原则，这是一类。那另一类呢，则是一些易变的且非常短暂的意见，
这些意见通常是每个时代生生灭灭的一些普遍学说或者是流行学说的产物。这方面的例子也有很多，比如说能够影响文学艺术的一些理论，还有产生了自然主义、神秘主义或者浪漫主义的理论。通常这些意见都是非常表面的、多变的，就像我们所了解的流行时尚一样，或者像一池水表面的涟漪一样，随着风的变化或消失或显现。那些伟大的普遍的信仰，它们的数量是非常有限的，它们的兴衰是每一个种族历史中的大事件，它们构成了文明的真实基础。作者说，用短暂的意见或者一时的观点去影响群众的头脑是十分简单的事，相反，让一种信仰在群众头脑中扎根，长久的持续下去，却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儿。但是呢，当这种信念信仰扎下了根儿，得到确认之后，再想从群众的头脑中根除它，也同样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儿。想要对他们革新，除非使用暴力革命，甚至当信念已经完全不能再控制群众的头脑时，仍然也需要用暴力革命的手段。在这样的情况下呢，可以说革命呢，只是在清理最后那一点人们不要的东西。这是因为习惯这种力量，会让人们不愿意放弃那些最后的残存的不需要的东西。一场革命开始了，就意味着一种信念要灭亡了。作者说，我们很容易辨认一种信念信仰开始衰亡的时刻，那个时刻便是这信念信仰的价值开始受到质疑的时候。所有的普遍的信念信仰都是虚构的，只要你去审查它，它便无法继续生存下去。但是呢，就算这种信念将要灭亡了，在它基础上建立起来的制度却依然有着强大的力量。它的消失是十分缓慢的，一直到最后，当信念信仰完全消失后，根据它所建立起来的制度也会在很短的时间内土崩瓦解。迄今为止，还没有哪个民族能够做到在不破坏它的全部的文明因素的情况下转变信仰。这一转变过程呢，会一直持续着，直到它接受了一种新的普遍性的信念信仰。而在这之前，它会持续的存在于无政府状态中。普遍信念是文明不可或缺的基石，它决定着各种思想的倾向，也只有它们能够激发信仰，并产生责任感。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51集。在这一集里，我们主要和各位谈到这样的几个方面：一，想要根除这些信念是非常困难的；二，从哲学的角度讲，虽然信念是荒谬的，但是它依然能够传播。作者说，各民族一直都清楚地知道获得普遍信仰的好处，他们本能地知道信念的消失就是民族衰败的信号。对于罗马人来说，对罗马的狂热崇拜便是这种信念，它使得罗马人去征服世界，主宰世界。但是当这种信念信仰消失的时候，罗马也就被画上了休止符。至于那些毁灭罗马的野蛮人，只有他们具有了共同的信念信仰，才能够在一定程度上团结一致，跳出无政府状态，开启属于
他们的时代。在捍卫自己的信念时，各个民族表现的态度都是不宽容的，这样显然是有原因的。这种对来自哲学批判表现出来的不宽容的态度，恰恰是一个民族维护自己信念信仰最自然的反应。在中世纪的时候，正是因为对普遍信仰的追求与坚持，才会有那么多的发明创造者被送上火刑柱。即使是他们一时逃脱了死亡，也难免会绝望的死去。也正是因为要捍卫这些信念信仰，世界上才会经常上演一幕幕最可怕的混乱，才会有成千上万的人战死沙场或者死在混乱当中。建立普遍信念信仰的过程是相当困难的，但是呢，一旦建立，它便会在很长一段时间内拥有着不可征服的巨大力量。不管以哲学的角度看它会是多么的荒谬，它依然能够对最智慧的头脑施加根本的影响。作者说，在1500年的漫长时间里，欧洲的各个民族一直认为那些像莫洛克神一样野蛮的宗教神话是不容争议的。这里加一点注解，莫洛克神为古代地中海东部地区崇拜的神灵，对他的祭拜有以儿童为牺牲的习俗。这些神话中的所谓的神，因为他所创造的动物不听话，于是便要进行报复，让其信众的儿子承受可怕的酷刑。这种故事在10多个世纪里，竟然没有人能够意识到它的荒谬。就连那些有着过人天赋的人，诸如牛顿、伽利略、莱布尼茨等科学家，也从来没有想过去质疑此类说教，甚至他们有没有对其真实性的怀疑都是两说。普遍的信仰具有催眠的作用，没有任何事情比这个事实更典型。与此同时，也没有任何事情能够更明确地表明我们的理智有着令人汗颜的局限性。新的教义一旦植根于民众的头脑，就会成为灵感之源，催生出各种制度、艺术和生活方式。在这种情况下，它对人们的头脑所发挥的影响力是无限制的。人们处于这样的环境中，就会被它绝对的控制。在这种控制下，实干家们一心想要将这种普遍的信仰变为现实，立法者们则是想通过制定法律的方式去将信仰付诸实行，而哲学家、文人以及艺术家则是醉心于如何以各种不同的方式去表现它。除此之外，他们不会有别的想法。作者说，从基本信念中可以派生出、衍生出一些短暂的观念、观点，然而这些观念身上始终带有基本信仰信念的印记。我们所知的埃及文明，集中于阿拉伯地区的穆斯林文明，还有中世纪的欧洲文明，其实都是几个有数的宗教的产物。在我们所列出的这些文明当中，就算是最微小的事物、最微不足道的元素，也都留下了能够一眼辨认出来的印记。正因为存在着普遍的信念、信仰，每个时代的人都在一个相似的环境中长大，在这个环境中有着相似的传统、意见和习惯，这些人是无法摆脱这些东西的束缚的。人的行为首先是受信仰信念的支配，然后呢，还受到这些信念信仰所产生的习俗习惯的支配。我们生活中即使是最细微的行动，也会被这些信念在潜移默化中影响，他们管理着我们行为的方方面面。即使是那些最具独立精神的人，
也无法摆脱这些普遍的信念信仰、基本的信念信仰的影响。在不知不觉中支配着人们头脑的暴政，是唯一真正的暴政，因为我们无法与这种暴政对抗。作者说，我们知道的提比略、拿破仑还有成吉思汗，他们确实是可怕的暴君，但是我们所忽略的已经死去的摩西、耶稣还有佛祖，甚至穆罕默德，其实他们依旧在对人的精神实行着专制统治，甚至这统治更为深刻和专制。作者说，我们想要推翻一个暴君，可以密谋一场暴动，但是我们有什么可以利用的资源去反抗那些牢固的信念信仰呢？有这样一个明显的例子，在对抗罗马天主教的过程中，最终失败的却是法国大革命。尽管全体是站在法国大革命这一边，尽管他们采取的破坏手段如同宗教法庭一样残酷无情，但是他们还是被打败了。作者的观点，唯一的真正的暴君，在人类的认知中，从来都是对死者的怀念，对逝去人的信仰。通过他们，人类为自己营造了虚假的幻觉。作者说，从哲学的角度讲，普遍的信念信仰往往是很荒谬的，但这荒谬的事实从来不会成为普遍的信仰获胜的障碍。当然，如果这些信念信仰没有提供某种神奇的荒谬性，他们也不可能获胜。宗教信仰为人们提供的幸福画面，只能在后世或者来世可以得到验证。后世没有到，人们就无法反驳。作者说，而社会主义的幸福理想却要在当时实现，人们通过努力去实现这种理想，在努力的过程中，自然就会发现这种允诺的自负，所以它的力量会增长，但是是有实现的，这个实现只能延伸到他获取胜利的那一天。作者说，所以在这种原因下，像过去的所有宗教一样，这种新宗教的起点也将是产生破坏性的影响，但是在将来它却不能发挥出创造性的力量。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52集2，群体意见的多变。在这一集中，我们主要和各位谈到这样两个方面：一，如果群体的意见不是从普遍的信念信仰中得来，便会非常容易改变。二，什么事物会受到多样化的影响？作者说，在上一节我们讨论了牢固信念的力量，但是在以此为基础的表面呢，它还会产生出一些不断生生灭灭的意见、思想和观念，其中一些生存的时间很短，有的呢可能在早上产生，晚上就走向了灭亡，而比较重要的也不会超过一代人的寿命。作者说，我们说过，这些意见思想的变化有时不过是些表面现象，他们始终会受到某些种族意识的影响。比如我们在对法国的政治制度进行评价的时候，我们说过，保皇派、帝国主义者、激进派、社会主义者等等，这些政党在表面上看似有着很大的不同，但是他们的理想绝对是一致的，并且
这个理想的决定因素完全是法兰西民族的精神结构。因为在别的民族中，哪怕是相同的名称，也有可能会和我们是完全相反的理想。无论是那些意见的名称，还是他们用来骗人的手法，都不会改变事物的本质。作者举例说，在大革命时代，人们受到的文学熏陶都是拉丁文学，他们眼中所看到的都是罗马共和国，他们采用罗马的法律、罗马的信标、罗马的法袍，但是他们却不会变成罗马人，因为罗马人是处在罗马帝国的统治下，受罗马的普遍性信念信仰所影响。哲学家的任务就是通过研究古代的信念信仰，想弄明白这些信念信仰的背后是什么东西在维持着它的存在，要在不断的变化的意见当中去找到有普遍信念信仰和种族禀赋决定的部分。如果不从哲学方面做这种校验的话，人们会以为群众呢会经常并且随意改变自己的宗教信仰和信念。一切历史，不管是政治的、宗教的，还是文化的，甚至艺术的，好像都能够说明事实就是这样。作者说，我们举一个例子加以说明。就拿法国历史上某个时期，这个时期很短暂，只有30年的时间，就是1790年到1820年之间，差不多也就是一代人的时间。我们可以看到，在这段时间里，最初是保皇派的群体变得十分革命，随后呢，不久他们就变成了极端的帝国主义者，到最后他们又变成了支持君主制的人。从宗教方面来说呢，他们从最初的天主教导向了无神论，在随后的时间里又变成了自然神论者，但是绕了一圈，最终又回到了天主教。这些变化可不只是在群众中发生，就连他们的领导者也在经历这种变化。让人吃惊的是，国民公会中的一些领导人，他们可是国王的死敌。这样一群既不相信上帝也不相信他们主子的人，竟然就变成了拿破仑的仆人。在路易18的统治下，他们竟然会手持蜡烛，虔诚地走在宗教队伍的中间。但是这并未结束，在以后的70年的时间里，群众的意见变化又发生了很多次。在19世纪初期，那些不讲信用的英国人，他们在拿破仑的统治下竟然转而支持法国人。俄国曾经受到法国的2次入侵，他们很开心地看着法国人后退，但是最后却和法国成为朋友。在哲学、文学以及艺术方面，群众意见的变化就更为迅速了。什么自然主义、浪漫主义还有神秘主义，他们不断登场，潮起潮落，灭亡了又再出现。那些艺术家和作家们，昨天还被人们大肆吹捧，但是明天就可能会遭到人们的痛骂。然而当我们深入的去分析这些表面上的变化时，我们会发现什么呢？一切与民族的普遍信念和情感相悖的东西都是不会长久的，叛逆的支流不久之后就会回归主流。一种意见如果与种族的任何普遍信念都没有联系的话，它也就不会具有稳定性，它也就只能听任机遇的摆布。或者如果这种意见有一点点可取的方面，那么它就会在周围环境的影响下发生变化。但是即使它努力变化了，在暗示以及传染的作用下，它们也只是暂时存在而已。它们总是稍纵即逝，来去匆匆，就像
海岸上被风吹起的沙丘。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53集。在这一集里，我们主要和各位谈到这样两个方面：一、意见多样化的原因；二、混乱的报业对意见的多变产生了巨大影响。作者说，在当前这个时代，群体中异变的意见比之前的任何时代都要多。这里的原因主要有3个。第一，昔日的信仰正在逐渐的失去影响力，所以他们不再像过去那样能够形成短暂的意见。普遍信仰逐渐走向衰落，从而让那些没有历史也不可能有未来的暂时性意见有了发挥的场所。第二，群体的势力越发强大，越来越没有力量来制衡这种势力了。群体群众观念多变这一特性就会越来越顺畅的被表现出来。第三，不断发展的报业持续不断的将各种相互对立的意见带给群众，每一种意见所产生的暗示作用立刻就会被对立意见的暗示作用所破坏。这种现象的结果就是任何一种意见都无法长期生存，都会很快消失。现在的情况是，一种意见和一种观点还没有来得及让更多的人所接受，从而变成普遍性意见、信念、信仰的时候，它就已经寿终正寝了。作者说，这些不同的原因导致了世界史上产生了一种全新的现象，也是如今这个时代最显著的特征。当然，我指的是政府在引导舆论上的无力。作者说，就在不久之前，政府公布措施，很少的几个作家，还有为数不多的几家报纸，他们所产生的影响就是所谓的公共舆论。但是现在，作家们已经没有什么影响力了，报纸呢，也只是意见的反映者。对于那些政客来说，别说他们会去对各种意见做引导工作，就算是让他们追赶上这些意见的脚步，他们恐怕都做不到。或者说，他们非但引导不了舆论，反而只能顺应舆论。这些政客们害怕意见，有时候他们甚至恐惧意见，恐惧舆论，这样就导致他们的行动路线变得非常不稳定。作者说，于是政治上的最高指导原则就越来越倾向于群体的意见。如今它甚至发展到了可以迫使国家之间结盟的程度，比如最近的法国和俄国之间的结盟就几乎是群众的运动的产物。目前有一种常见而又很奇怪的现象，人们经常会看到那些高高在上的国王、教皇或者皇帝，他们愿意接受采访，将他们对某一问题的看法交给群众去评价。要说在政治上不能感情用事，这在过去可能是对的，可如今政治受到越来越多的异变群体的冲动的限制，政治受到群众的意见的影响越来越大，而群众组成的群体呢，却又缺乏理性，只能被情绪所主导。我们还能说同样的话吗？作者说，至于过去一直引导群众意见的报纸媒体，他们现在就和政府一样，在群众势力面前，报业也开始屈服了。当然，我们不能说报业没有了影响力，相反，它的影响力还是很大的，只是他们现在反映的都是群众的意见，以及群众意见的变化。
既然报业仅仅成为反映群众意见的载体，那么他就不会再努力让人们接受某种意见和观念。出于竞争性的需要，报业呢也只能跟着群众思想的变化而变化，因为他们非常害怕失去自己的受众，失去自己的读者。在过去，那些影响力很大并且较为稳定的报业，比如宪法报、世纪报或者论坛报，他们在上一代人的心目中是传播智慧的，可是到现在，他们有的已经消失了，有的已经成为现代最为典型的报纸。那些最有价值、最有意义的新闻，不是被夹杂在各种轻松的话题里面，就是在一些社会的奇闻异录或是金融说辞之间。当今没有哪家报纸有超乎想象的资金，能够让他的编写人随意发表传播自己的意见。对于那些只想得到信息和消遣的读者来说，这样的观点也没有什么价值。他们怀疑一切需要经过思考的言论。甚至那些评论家也不能再有把握地说一本书或者一台戏获得了成功。他们可以发表那些恶劣的语言言论去重伤，但是却不能为此提供服务。报馆都清楚，形成批评或者形成某个人的意见没有任何意义，于是他们前置文学批评，只是题下书名，再加上3、2句赞扬的话。也许20年后，这种现象还会发展到对戏剧的评论上面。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54集。在这一集里，我们主要和各位谈到作者所处的那个时代的群众多变的意见。作者说，现在密切关注群体的各种意见已经成为政府和报业的第一要务。他们需要在没有任何中间的环节的情况下，了解一个事件、一次演说或者一项法案对群众造成的影响。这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儿，因为没有什么东西能比群众的想法更变化多端。在当今，最为常见的就是对于一件事儿，群众昨天还对他大加赞赏，今天却又变成破口大骂。由于缺少各种民意指导，加上普遍信仰的毁灭，因此最终的结果就是人们对每一种秩序的信念都存在着极端的分歧。对于群众来说，只要不是直接触及到他们利益的事情，他们就不会关心，而且越来越不关心。作者说，那些对社会主义信条的研究只能在文化薄弱的阶层中，或者叫没有文化的阶层中才能找到拥护者，比如矿山和工厂的工人。而那些中产阶级的下层人员，或者是稍微受到过一些教育的人，他们要么彻底的变成了怀疑论者，要么他们所持的意见非常不稳定。作者说，在过去的25年里，这种演变非常引人注目。但在这之前，那段时间虽然与我们距离不远，人们的意见大体上还是有一个趋势的。这主要是因为他们接受着一些基本的信仰。作者说，只根据某人是君主制的拥护者这一事实，我们便可以说他是有着明确的历史观和价值观的。而如果某人是共和主义者，只根据这个事实，我们就可以说他肯定持有着完全相反的意见。拥护君主制的人，或者我们称他为保皇党，会非常确信人的祖先不是猴子，而拥护共和主义的人也会非常确信人的祖先就是猴子。
为王室说话是拥护君主制的人的责任，而为大革命说话的必定是共和主义者。当提及某些人的名字，比如罗伯斯庇尔和马拉，语气中必须有宗教般的虔诚。同样呢，如果提到凯撒、拿破仑或者奥古斯都，那就必须要痛骂一番。就算在法兰西的索邦，这种理解历史的幼稚方式也普遍存在着。现在因为讨论和分析，所有的意见都失去了名望，他们的特征很快就被消磨掉，几乎没有什么能够幸存下来，激发我们的热情。现代人变得越来越麻木不仁。作者说，我们不必太过悲伤地考虑意见的衰退，不需要怀疑，这肯定是一个民族走向衰落的征兆。当然了，那些伟大的有超前眼光的人，或者是领袖们，他们都有着一颗真诚的心，怀有强烈的信念。这些人同专政、麻木不仁的人比较，将会具有更大的影响。作者说，但是呢，我们千万不要忘了，因为目前群众的势力过于庞大，一旦某种意见被普遍接受，有了强大的声望，那么他将很快拥有专制权力，而且会极为强大，让所有的事情全部屈服于他，能够自由讨论的时代也就消失了。作者说，有的时候群众是不太悠闲的主人，但是也会狂暴和反复无常。一种文明如果使得群众占据了上风，那么它离消亡也就不远了。如果非要找一些事去延缓它的毁灭，那么就只剩下群众极不稳定的意见了，还有群众对所有普遍信仰所表现出的麻木不仁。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54集，第3卷，群体的分类及其特点。第1章，群体的分类。在这一章节里，我们将从这几个方面谈起。1. 异质性群体。2. 同质性群体。我们已经在本书的前面的部分讲述了群体心理共有的普遍性特征。仍然需要说明的是，在受到一定的刺激影响之后，不同类型的集体变成一个群体的时候，他们会各有各的特点。下面我们先简单的谈谈有关群体分类的问题。我们先从简单的人群开始谈起。当我们看到一个人群的组成人员分属不同的种族时，我们会从中看到群体的最初级的形态。我们便会发现，在这种情况下形成的群体，如果他们还很团结的话，一定是有着一个什么纽带在维系着他们。这个群体的共同纽带一般是他们的头领会受到多少尊敬。比如野蛮人曾经在几百年的时间里不断的进攻罗马帝国，这些野蛮人的种族十分复杂，我们把这些野蛮人作为这种简单人群的典型。比不同种族的个人组成的人群更高的层面，是那些因为受到某种因素的影响下获得了某些共同特征，最终会形成一个种族的人群。这样的人群有的时候还会表现出某些群体所具有的特征，但这些特征在一定程度上是无法敌过种族的因素的。
在本书中，我们讲述过许多可以对群体造成影响的因素，在这些因素的作用下，刚才我们所说的这两种人群可以转变成有机的群体，或者叫心理学意义上的群体。老张插上几句注解。什么叫有机的群体？我们先看百科。有机即含碳的，有指其中氢原子连接到碳原子的化合物的有机溶剂，事物的各部分互相关联协调而不可分，就像一个生物体那样有机联系。想要明白有机，恐怕我们还需要再来看看对于无机的解释。无机，化学名词，原指化合物，是跟非生物体有关，或从非生物体而来，一般指除碳酸盐和碳的氧化物之外不含碳原子的化合物，比如无机化学、无机化工等等。化学认为无机物质也就是无生命的物质。老张理解什么叫有机的群体呢？作者在这里的有机的群体大概是在说，这个群体呢就像是有了生命一样，有头有尾有身子，或者说有根有干有叶，相互之间彼此关联制约协调。作者说，我们把这些有机的群体进行划分，大致分为以下两类。一、意志性群体。意志性群体分为两类。A. 无名称的群体，比如街头群体。B. 有名称的群体，比如议会、陪审团体等。2. 同质性群体。同质性群体分为三种。A. 派别，政治派别、宗教派别等。B. 身份团体，比如军人、僧侣、劳工等。C. 阶级，中产阶级、农民阶级等。我们在之后的论述中将简单介绍一下这些不同类型群体所具有的特征。同质性群体。在这一小节里，我们将介绍这样两方面的内容。一、同质性群体它们不同的类型。二、宗派、身份团体和阶段。同质性群体包括派别、身份团体和阶级。同质性群体组织过程的第一步便是派别。在教育、职业和社会阶级各个方面归属并不相同的个人，如果出现一种共同的信仰，就可以将这些人联系在一起，形成一个派别。最显而易见的例子便是宗教和政治派别的存在。身份团体是其中最容易组织起群体的一个因素。在派别中，有许多职业、教育程度和社会环境大不相同的个人，他们能够联系在一起，靠的便是拥有共同的信仰。但是身份团体不同，它是由职业相同的一些个人组成的，这就使得他们是具有相似的教养或者比较一致的社会地位的。最常见的例子便是军人和僧侣团体，他们分别代表了一种派别和身份团体。而阶级和派别又有所不同，阶级的组成部分是来源不同的个人，能够让他们结合在一起的不再是共同信仰的存在，也不是所谓相同的职业因素，他们是由于某种利益、生活习惯以及相同的教育背景走到一起，比如说中产阶级和农民阶级的存在。在这本书中，我们主要讨论异质性群体，把这些同质性群体放在另外一本书中单独研究。只是呢，
就一些典型的特殊群体进行简单的研究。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55集，意志性群体。在这一节里，我们要谈到这样几个方面：一、不同类型的意志性群体；二、种族的影响；三、群体精神无法敌过种族精神。在本书的前面的章节中，我们研究的可以说一直都是这种意志性群体的特征。组成这种群体的个人可以是任意类型、任意职业、任意智力水平。我们已经知道，个人即使是群体中的一员，他们的群体的集体心理与个人心理也是有着本质上的差别的，并且他们的智力也会受到这种本质差别的影响。我们已经知道，智力在群体中是起不到任何作用的，群体基本上完全处于无意识情绪的支配之下。种族是一个很基本的因素，这个因素使得不同的意志性群体几乎没有任何的相同之处。我们经常谈到种族的作用，或者说种族在群体中扮演的角色。可以这样说，种族是人们行动最强大的决定因素。在群体的性格中，我们也可以看到这种作用的影子。如果一个群体是由偶然聚集在一起的一些个人所组成的，当这个群体的人全是中国人或者全是英国人时，群体会有着不同的特征。如果我们再换成是法国人或者西班牙人所组成的群体，又不一样。我们可以这样说，一个种族组成的群体与另一个种族组成的群体之间差异性很大。环境也是可能会造就一个群体的，虽然这种情况是很少见的。当这个群体是由不同种族、民族但比例大体相同的个人组成的话，注意，是由比例相同不同种族组成的群体，这样的群体会因为他们各个种族、民族所赋予的心理成分，使得他们相互之间感情和思想方式存在着巨大的差异，而且这种差异会变得非常突出。不管促使他们聚集起来的利益在表面上是多么的一致，差异依然存在。作者告诉我们，曾经社会主义者做过许多努力，他们试图在一些大型的集会活动中将各个国家的工人代表集合在一起，使他们团结一致，但这些努力都没能成功。集会的结局总是在公开的分歧中不得不草草收场，不欢而散。作者说，拉丁民族的群体，不管是他们的政治观点是倾向于革命还是倾向于保守，为了实现他们的要求目的，总是会选择求助于国家的干预。这种做法毫无疑问就是趋向于集权，也就是说，拉丁民族的群体或明或暗的，他们最终都选择了独裁，或者说是支持独裁。相反呢，英国人或者美国人的群体就有所不同，他们从来不拿国家当回事儿，他们靠的主要是个人的主动性。法国的群体呢，又有所不同，他们尤其看重平等。英国人的群体更加看重自由。这种差异性的存在，就使得几乎有多少个国家就会形成多少种不同形式的民主和社会主义。
由此可见，种族的气质性格可以对群体的性格的形成产生重大的影响。种族的气质性格将会是导致群体性格变化的决定性力量。这样，我们可以得出一个等同于定律的结论，那就是如果种族精神达到空前的强大，相比之下，群体的次要特征就显得不那么重要了。特别需要强调的是，种族精神代表的是文明状态，群体精神代表的是野蛮状态。群体的状态是野蛮的状态，或者说支配群体的力量近乎于野蛮状态，或者说群体的状态是向野蛮状态的回归。而种族需要的是获得一种结构稳定的或者是结构牢固的集体精神，只有这样，种族才会逐渐摆脱那种缺乏思考的群体力量，进而走出野蛮状态。对于意志性群体来说，除了种族的因素之外，最重要的分类，那就是把它们划分为无名称的群体和有名称的群体。比如说，街头群体和精心组织起来的议会团体就是代表。前一种无名称的群体缺乏应有的责任感，而有名称的群体则具有一定的责任感，因为这种责任感的存在就使得他们这两种群体的行动会有很大的不同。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56集，第2章，所谓的犯罪群体。在这一集里，我们要和您谈到这样的几个方面：一、所谓的犯罪群体；二、群体在犯法时也许并不是心理犯罪；三、群体行为具有绝对的无意识性。在兴奋期过后，群体会进入一种无意识的状态之中，这种无意识状态是一种纯粹自动的状态。在这种状态下呢，群体会受到各种暗示的支配，因此我们并没有充分理由将其视为一个犯罪群体。这种定性可能是错误的，但最近许多心理学的研究使得这种说法很是流行，因此我保留这个说法。由此可见，如果仅仅就群体本身而言，有些行为呢确实应该是定义为犯罪行为，但是在一些特殊的情况下呢，这种犯罪行为类似于另外一种行为。作者举例说，比如说一只老虎让幼虎把一个印度人咬得血肉模糊，然后再将其吃掉，不是为了什么，仅仅是作为消遣而已。在这里呢，老张插一嘴，看过《动物世界》的我们应该知道，老虎的这个行为是在教授幼虎的捕猎的过程，不是纯粹的消遣。当然100多年前的人们恐怕还没有这个条件观察到这些。作者说，通常情况下，群体犯罪的动机一般都是基于一种强烈的暗示，参与这种犯罪的人在事后都确信他们的行为是在履行职责。这种犯罪与我们通常所说的犯罪在本质上是有很大的差别的。群体犯罪的历史是可以证明这种说法。历史上最典型的事例便是巴士底狱监狱长德洛奈先生遇害一事。一群极度兴奋的人在攻破监狱长的堡垒之后，将其团团围住，拳打脚踢。有人建议将其吊死，然后砍下他的头，拴在马尾巴之上。
在监狱长挣扎的过程中，他偶然踢到了一个在场的人的身上。这个时候，就有人提议让那个被踢到的人去割断监狱长的喉咙。这样的建议立刻得到了众人的普遍赞同。那个挨踢的人其实是一个刚刚干完活的厨子，他出现在巴士底狱的主要原因呢，是因为他闲得无聊。这个厨子非常好奇的想知道那里发生了一些什么。由于所有人都认为应该这样做，于是呢，这个厨子也就跟着相信这样的做法没有什么不对，而且呢，还是一种爱国的行为，甚至他觉得自己应该因为干掉一个恶棍而得到一枚勋章。别人给他的刀子有些钝了，于是这个厨子就掏出自己的一把黑柄小刀，成功的执行了这个命令。我们可以从这个例子当中清晰的看到，我们在前面所说的群体犯罪的过程是如何运行的。这个例子很好的解释了我们的理论。我们经常会因为受到众人的怂恿并服从这种行为，这种行为会因为来自于集体而变得异常强大。杀人者并没有罪恶感，他反倒会认为自己干了一件非常有功德的事情。由于自己得到了无数同胞的赞同和支持，因此他这样认为是理所当然的。这种事情从法律的角度来考虑的话，我们可以说是一种犯罪行为，但从心理上讲，这样的行为却不能认为是犯罪行为。犯罪群体也是群体的一种，因此他们所具有的一般特征和其他群体并没有很大的差异。他们同样易受怂恿，易变，容易轻信别人，会把良好或者是恶劣的情感进行夸大，表现出对某种道德强烈需求等等。而这些特征，我们将会在一个法国历史上留下了最凶残记录的群体的身上找到。他们表现出了所有这些特征。这个群体就是实施9月大屠杀的那个群体。事实上，制造9月惨案的群体和制造圣巴托洛缪惨案的群体也是非常相似的。泰纳根据当时的文献做过非常详细的描述。没有人确切的知道究竟是谁下达了杀掉犯人控出监狱的命令，也许是丹东，还是别的圣人，但其实这并不重要。我们真正关心的只是一个事实，就是那些参与屠杀的群体肯定受到了强烈的怂恿。这个群体是个典型的意志性群体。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57集。在这一集里，我们将要和各位谈到这样的几个方面：一、9月惨案参与者的心理探究；二、他们的逻辑、残忍和道德观念。实施9月大屠杀的那个群体是个典型的意志性群体。这个群体里有少数人是职业无赖，剩下的主要是一些小店主和其他各行业的手艺人，比如锁匠、鞋匠、店员、邮差、泥瓦匠和理发的等等。这些人在其他人的怂恿之下，完全认为自己的行为是在完成一项爱国主义任务。就如同巴士底狱监狱长被害例子中提到的那个厨子的想法一样，他们一起挤在一间办公室，自己既是法官又是执行官，但是他们从未觉得自己是在进行一项犯罪活动。他们都坚信自己的身上背负着的是一项
重要的使命，并且他们表现出群体的率直、天真和幼稚的正义感。在这种认知之下，他们着手搭建审判台。考虑到受指控的人数很多，于是他们决定将贵族、官员、王室成员和僧侣一同处死。因为在一个杰出的爱国者眼里，只凭他们的职业和地位就能够证明他们是不是有罪，没有必要对他们的事情一一做出裁决。至于其他需要被审判的人，可以根据他们的个人表现以及声誉做出判决。这种幼稚的审判过程使得群体那种幼稚的良知得到了满足，现在他们可以合法的实施屠杀了，他们残忍的本性本能也可以在这个过程中得到释放了。作者说，在其他书籍中我也阐述过这种残忍的本能的来源，群体总是可以轻而易举地将这种本能发挥得淋漓尽致。然而正像群体通常会表现的那样，这种残忍本能并不会阻止他们表现出一些相反的情感，比如他们的善心经常和他们的残忍一样极端。他们在对待巴黎的工人的时候，就表现出了极大的同情和敏锐的理解。在阿巴耶，他们中的一员得知有囚犯24小时没有喝上水，便想把狱卒给打死，最终在犯人们的请求之下才没有真的这样做。当一名囚犯被他们这种所谓的法庭宣告无罪之后，所有的卫兵和刽子手都兴奋不已，热烈鼓掌，并与他热情拥抱。然后大规模的屠杀便开始了。在这个过程中，欢快的气氛从来没有停止，他们围在尸体旁唱歌跳舞。为了享受观看处死贵族的乐趣，他们还为女士安排了长凳，而且这种表演一直在一种充满特殊的正义氛围中进行着。阿巴耶有一名刽子手曾抱怨当时的情形，他们把女士们安排得很近，就是为了让他们看得更加真切。但是呢，因为这样的安排，当时只有少数人享受到了痛打贵族的乐趣。这一意见的所谓正义性得到了大家的确认。为了延长受害者受苦的时间，他们决定让受害者从两排刽子手中间慢慢穿过，由刽子手用刀背砍他们，来延长他们的痛苦。在福斯监狱，受害者会被剥得精光，然后在半个小时里接受凌迟。当然，这个过程可能会持续很长时间，因为需要等到所有人都看够了为止，最后才一刀切开受害者的五脏六腑。而刽子手们呢，并不是毫无顾忌的，他们也会表现出某种道德感。我们在前面已经指出，群体中存在这种道德感，他们拒绝占有受害者的首饰和钱财，他们把这些东西通通的放在会议桌上。以上我们介绍的犯罪群体的所有行为中，都可以看到群体头脑中一种特有的幼稚的推理方式。在他们屠杀了1200到1500个民族公敌之后，他们觉得有些监狱如同养老院、托管所一样，比如关着老人、乞丐和流浪汉的那些监狱，这些人在他们眼里是没用的人，因此有人提议将他们全部杀掉。这样幼稚的推理得出的提议居然立刻就被采纳了。当然，这样的受害者中呢，也会有人民的敌人存在。有一位下毒的寡妇名叫德拉卢，当时是这样评价他的：他对坐牢感到非常愤怒，他曾说过，如果自己有能力的话，一定会用一把火把巴黎烧掉。这样的人
除掉最好。这样的理论听起来非常令人信服，似乎很有道理，于是囚犯们无一例外的都被处死了，其中甚至包括儿童，共计有50名12到17岁的儿童也被当成人民的公敌，全部处死了。这些处决工作持续了1周的时间，刽子手们本可以休息了，但他们并没有，而是前往政府去请赏去了，因为他们坚信自己是为了祖国的事业立下了汗马功劳。那些最热情的人甚至要求被授予勋章。1871年，巴黎公社也有类似的历史事件发生，群体的势力还在不断增长，相应的，政府的权力也就只能节节败退下去。在这种情况下，这类事件会很自然的再次发生的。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58集，第3章，刑事案件的陪审团。在这一集里，我们将和各位谈到这样几个方面：一、陪审团的一般特点；二、陪审团的判决独立于他们的人员成分。陪审团有着各种不同的类型，我们没有办法在这里对所有的类型进行一一的研究，因此我们将主要精力用来评价研究最重要的一个陪审团，那就是法国刑事法庭的陪审团。在有名称的意志性群体当中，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例子。我们可以看到，这样的陪审团同样会表现出易受暗示以及缺乏推理能力的特点。当陪审团处于群众领袖的影响之下的时候，同样受到的主要还是无意识情绪的支配。在这样的研究过程中，我们还可以看到那些不懂群众心理的人会犯下许多有趣的错误。首先我们要说的是，组成陪审团的不同成员在需要做出判决的时候，我们不需要特意考虑他们的智力水平是否足够。陪审团在这个方面为我们提供了一个很好的例子。我们已经在前面的研究中得知，对于一个善于思考的团体，当他们需要对某一个非完全技术性问题征求意见的时候，智力基本上是起不到任何作用的。举个例子，对于一群科学家或者艺术家而言，他们组成了一个团体，如果需要就一般性的问题做出判断的话，这些科学家们与那些由一群泥瓦匠或者杂货商相互比较，其实也是没有什么不同的。在1848年以前，对于陪审团的成员选择，法国政府要求慎重选择，选出的陪审员要有教养，比如教授、官员、文人等等。现如今呢，陪审团的大部分成员则来自小资本家、小商贩或者小职员。但是有一个很奇怪的现象让专家们疑惑不解，那就是无论组成陪审团的成员是哪一类人，他们做出的判决基本上都是一致的，没有太大的区别。我们甚至可以发现，即使是那些对陪审团制度有所敌视的地方长官，对这种判决的准确性也是承认的。贝拉德·格拉热先生曾是刑事法庭的一名庭长，他曾经在自己的回忆录中表达过自己的看法。今天，如何选择陪审员的权利，实际上都在市议员的手里，他们
会根据自身的情况和对政治和选举的好恶，决定谁可以称为陪审员，谁不可以。最终，大多数能够进入陪审团的人都是一些生意人，另外还有一些政府部门的雇员。而当法官宣布开庭之后，他们的意见和专长其实就无法再发挥什么作用了。许多陪审员都像新手一样热情，他们有着良好的意图，这些人都在法庭上处在公顺的处境之下，即使如此，陪审团的精神依然未曾更改，他的判决依然是有效的。对于德格拉热先生的这段话，我们最应该记住的是他得出的结论，其他部分并不重要。对于这样的解释，我们不必感觉奇怪，因为法官和地方长官一样对群体心理一窍不通，因此他们也不了解陪审团。从刚才我们提到的那位作者的生平当中，我们还可以发现另一个现象作为依据，那就是刑事法庭最著名的出庭律师之一拉肖先生，他曾处心积虑地利用自己所拥有的权利，在所有的案件中竭力反对让一些聪明的人出现在名单上。但事实证明，这样的反对是徒劳的。最为明显的事实便是，今天所有的公诉人和出庭律师，以及那些被关在巴黎监狱的人，都已经放弃了自己反对陪审员的权利。这些陪审团的判决事实上并没有发生什么变化，就如德格拉热先生所表述的一样，他们既没有变得更好，也不曾变得更坏。如同群体一样，陪审团也是处于极其强烈的感情因素的影响之下，他们很少会被证据打动。曾经有一位出庭律师说过，他们见不得一位母亲用乳房喂养自己的孩子或者别的孤儿。德格拉热则认为，一个妇女只要是在法庭上装出一副唯命是从的样子，就能成功的赢得陪审团的仁慈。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第59集。在这一集里，我们要和各位谈到这样几个方面：一、影响陪审团的方法；二、辩护的形式与作用；三、如何说服关键人物。陪审团对于可能导致自己成为受害者的那种罪行都会毫不留情。的确，这些罪行都是对社会具有一定危险性的罪行，但是对于那些因为感情原因造成的违法案件，陪审团呢便会表现出相对的宽容。比如常见的未婚母亲的杀婴案，使用泼硫酸的方法对付诱奸行为，或者抛弃自己男人的妇女等等。在这样的罪行面前，陪审团很少表现得十分严厉，因为他们会认为这样的罪行对他们自己以及社会本身是不构成威胁的，社会依然会正常的运转，并且一个被抛弃的姑娘在并不受法律保护的国家里，她如果选择为自己复仇，这样的行为在陪审团眼里不仅是无害的，反而是有益的，因为这样可以恐吓那些未来的诱奸者不要再犯下相同的罪行。和其他群体一样，陪审团也会深受名望的影响。德格拉热曾经说过，陪审团在构成上虽然是非常民主的，但是在好恶态度上，他们的表现则是非常的贵族化。出身啊，头衔啊，名望啊，或者万贯家财，甚至是来自著名律师的帮助，
总之呢，这些所有不寻常的特点，以及所有能够给被告增光添彩的事件，都可以帮助被告处于非常有利的地位。所有杰出的律师都会把自己的心思用在如何打动陪审团的事情上，这样就如同对待所有群体一样，只要做到了打动陪审团，那么即使没有很多的论证或者推理方式特别幼稚，他们依然可以得到陪审团的支持，获得成功。英国有一位律师曾经因为在刑事法庭上赢得了官司而变得赫赫有名，他总结了一些应当遵循注意的行为准则。在进行法庭辩护时，一定要记得留心观察陪审团的反应，这样就可以发现最为有利的成功机会。律师需要借助自己的眼光以及积累的经验，观察陪审员的表情变化，来判断自己每句话所达到的效果如何，从而得出采用什么论证证据最为有效的结论。首先，律师需要确认陪审团的哪些成员已经赞同了自己的理由，这样的确定是不需要花费太多功夫的。其次，需要将自己的注意力更多的放在那些还有些犹豫不决的陪审员的身上，想办法弄清楚为什么他们不赞同自己的观点，为什么会对被告有敌视心理。这个过程是律师工作中非常奇妙的部分，因为想要指控一个人的罪行，除了最基础的正义感之外，还可以有很多其他的理由。作者说，这位律师的总结可以说是说明了辩护术的全部奥妙之处。这样我们就可以更好地理解一个事实，那就是事先准备好的演说往往达不到很好的效果。这是因为演说需要的是随时根据现场的反应改变自己的措辞和演讲方式。辩护人其实并不需要做到让陪审团的所有人都接受他的观点，他需要做的只是争取法官中的那些灵魂人物，因为他们是可以左右普遍观点的核心人物，就如同其他所有的群体一样，在陪审团中也有少数对别人可以起到支配作用的人。前面我们提到的那位律师曾经说过，一两个有势力的或者叫有影响力的人物存在的话，就足够让陪审团的所有人愿意跟着他们的思路走。因此，律师需要做的就是巧妙地用暗示获得这两三个人的信任就好。首先，我们知道最为关键的事情就是努力取悦这些灵魂人物。当群体中那个已经成功博得欢心的人出现之后，他就处在一个被说服的时刻。这个时候，无论律师向他提出什么证据，他都会认为这种证据是最具说服力的。拉肖的报道中曾有这样一段话，可以论证我上面所说的这个观点。在审判过程中，大家都知道拉肖所有的演讲都不会将自己的注意力离开那两三个陪审员，他们是让拉肖感到既有影响力又很固执的。通常情况下，拉肖都会努力的将这些不易被驯服的陪审员争取过来。但有一次，在外省不得不对付一个陪审员的时候，拉肖使用了最为狡猾的论辩，花了差不多大半个小时，依然没有将这个陪审员说服。这个陪审员是第7陪审员，场面曾经一度变得非常尴尬。突然，就在辩论的激烈时刻，拉肖却停顿了片刻，面对法官说：“阁下是否可以叫人将前面的窗帘放下来？第7陪审员已经被太阳晒得快要晒晕了。”而就这样简单的一句话，便使得那个陪审员脸红起来，并微笑着向拉肖表达了自己的谢意。当然，这个陪审员也就这样被争取到了
辩方的队伍中了。各位听众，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